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来到经历耶稣62天路加福音灵修。今天是第30天，今天的经文记载在路加福音第11章第1到第13节。路加福音第11章第1到第13节这样说道：耶稣在一个地方祷告，祷告完了，有个门徒对他说，求主教导我们祷告，像约翰教导他的门徒。耶稣说，你们祷告的时候要说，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，我们日用的饮食天天赐给我们，赦免我们的罪，因为我们也赦免凡亏欠我们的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耶稣又说，你们中间谁有一个朋友半夜到他那里去说，朋友，请借给我三个饼，因为我有一个朋友行路来到我这里，我没有什么给他摆上。那人在里头回答说，不要搅扰我，门已经关闭，孩子们也同我在床上了，我不能起来给你。我告诉你们，虽不因他是朋友起来给他，但因他情辞迫切地直求，就必起来照他所需用的给他。我又告诉你们，你们祈求就给你们，寻找就寻见，叩门就给你们开门，因为凡祈求的就得着，寻找的就寻见，叩门的就给他开门。你们中间做父亲的，谁有儿子求饼反给他们石头呢？求鱼反拿蛇给他们呢？求鸡蛋反给他蝎子呢？你们虽然不好，尚且知道拿好东西给儿女，何况天父岂不更将圣灵给求他的人吗？今天的经文就读到这里。说到祷告，恐怕是我们基督徒都想掌握的一个与神沟通的方法。我们最盼望的就是我们的祷告上帝能够垂听，而且能够应允。但是祷告说起来恐怕是最容易也是最困难的。今天耶稣就来教导关于祷告的功课。经文说到，有一个门徒看见耶稣祷告好了，就去问他，要求耶稣教导他如何祷告，因为约翰的门徒教他们的门徒如何祷告。所以耶稣就教导了门徒关于祷告的功课。耶稣引用的这一段经文，我们晓得这是我们耳熟能详的主祷文。当然路加福音跟马太福音的记载是有一点不一样，不过从当中我们可以看见，耶稣把整个祷告的重心都放在上帝的身上。他告诉我们，身为他的信徒，我们知道我们一生都要求神的国度降临，神的旨意临到地上。所以我们祷告的时候就更应该把整个的焦点放在，就是要把上帝天国的旨意如何在地上来执行。当我们把祷告的焦点放在正确的方向，耶稣才让我们把焦点放到个人的需要。耶稣并没有让我们很仔细地为自己求，乃是把很笼统的在个人的需要上，耶稣把我们肉体所需的一切只放在一节的经节，也就是日用的饮食天天赐给我们，之后就放到关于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还有面对恶者的试探我们如何逃避。这就打开我们的视野。关于祷告，祷告其实并不是要为自己求很多东西，特别是在物质上或者在个人的需要上，反而耶稣尝试让我们的焦点都放在别人的需要或者这个世界的需要。当我们把整个焦点放在他人的需要而谋求他人的福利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渐渐的不会再这样，会帮助我们不再天天的把焦点都放在自己的身上。因此为了让我们可以不断的为他人来祈求，耶稣说了几个比喻。这个半夜求饼的比喻恐怕很多人都会觉得迷惑，为什么这个人要大半夜的跑去邻居的家来拿饼呢？其实第五节就告诉我们一些背景。这个求饼的人因为有朋友到了他那边，可能家里因为没有食物就跑到邻居去借。关于这个人为什么那么夜才到呢？我们清楚的知道，当时的百姓他们需要长途跋涉的从一个地区到另外一个地，当然没有什么交通工具而言，都是靠步行，或者顶多是有一个驴子当着牲畜，但是速度的确是有限的。有的时候因为一些人因为旅途的关系，所以到的一个落脚之处可能已经是深夜，他就到朋友的家去借宿。
当然古时候没有现在那么方便，可以打个电话来通知，可能这位接待者不晓得他的朋友会来找他，所以在不得已的情况之下，家里没有食物就赶快去到邻居那里去借。对犹太人而言，当一个外来者或者一个客旅来到你家，你没有办法为他摆上食物，那是一个非常羞辱的事情。他不单会让自己觉得不好意思，这件事若是传出去的话，整个村都会蒙羞。所以无论如何为客旅摆上食物，那是必须。因此在自己没有饼的情况之下，他只能硬着头皮去跟邻居借。邻居的回答也让我们晓得当时的情况。巴勒斯坦一带的屋子都是平房，也就是一层楼高，它并没有什么二楼三楼之类的，所以呢一家人就住在同一层里，而且房子非常的小，可能就是当晚上天黑以后，大家就准备就寝，而通常都是一家人睡在同一个床上，然后把家外面所饲养的小动物都会带到家里面来，把门关上，然后孩子就陪着父母在床上睡觉。所以孩子们都睡了，这个时候若是他要起床为他拿饼的话，恐怕一家人都会被吵醒。所以他的回答也是非常的正常，并不是他不想帮助这个借饼的人，而是他知道起床以后，后来再安置孩子上床恐怕不太容易了。但是耶稣说，就算在这样尴尬的情况之下，因为这一位求饼的人情辞迫切，他也会给他安排一切。所以接着下来，耶稣就引用了孩子向父亲求东西的情况来说明祷告。在耶稣教导门徒祷告的范例里面，耶稣一开头就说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所以现在耶稣就用了这一个的比喻，就是一个孩子如果向父亲求东西的话，父亲会如何的给他呢？孩子若是求饼，父亲不会给他石头，若是求鱼也不会给他蛇，求鸡蛋也不可能给他蝎子。耶稣说，若是在地上的这些父亲，他们虽不好，但是他们也会把好东西给儿女，何况在天上的父，他岂不是把最好的给他们？给他们最好的不是给他们肉体上情欲上的满足，而是把最需要的给他们，那就是神他自己，圣灵。所以今天关于祷告的功课，耶稣让我们看见祷告乃是儿子与父亲之间的对话。所以当我们把焦点放在父亲的身上，所寻求的东西当然就是要父亲的国降临，父亲的旨意得以执行。因此接下来耶稣教我们，我们在祷告的态度上就要情辞迫切，好像那个求饼的人一样。因为耶稣说，凡叩门的都会开门，而神必定会应允我们的祷告，把最好的赐给我们，那就是把圣灵赐给我们，让圣灵来教导我们在祷告当中如何的进行。关于今天的这段经文，很多人都把它拿来放在祷告的学习上，然后我们拿着这一个的应许，就是叩门就会开门，寻找就寻见，然后就以为说我们祷告什么事情上帝都要给我们应允。弟兄姐妹，这段经文我们要从整个大前提来理，特别是从第一节一直看到十三节，我们就清楚地知道上帝的心意并不是要我们为自己而求，乃是要把整个的焦点放在上帝的国度的拓展上。若是我们在上帝的国度的拓展上热心迫切地请求，神必定会应允我们的祷告，垂听我们的祈求。今天我们反倒要看看我们自己的祷告的内容，今天我们倒是要听听自己向上帝祷告的时候所求的事到底是什么，我们倒是要询问自己有多少的部分是为自己的私欲、自己的要求而祈求上帝，而我们并没有把整个焦点放在上帝国度的拓展上。若是如此，但愿今天这段经文再次的提醒我们，愿上帝的国降临，愿上帝的旨意行在地上，这是我们首要做的，首要祷告的。让我们一起低头祷告。亲爱的主，求你赐给我们有热心，让我们不断的要成就主你自己在世上的国度。主啊，我们有幸在当中可以参与，求你帮助我们，因为你如同父亲爱孩子那般，你喜爱听我们的祷告。主啊，让我们把焦点不要单单放在自己的身上，而是放在神的国度上。奉耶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谢谢你们的收听，盼望你们能把这个音频分享给你们的朋友、同事，或者你们的教会的弟兄姐妹。谢谢大家，上帝祝福你。